好，直接开始就可以是吧？好，首先啊，然后我代表Skywing社区啊，欢迎大家参加本届大会啊，这是阿帕奇抗 China 啊这个活动呢，我们第四年了吧，应该是啊，我也是整个来讲的话，我们包括大会也好，整个社群也好，比较老的一个创始人，因为大家可能知道啊，包括中国第一个个人项目 Skywalking 啊，它进去比较早，然后以Skywing为基础，原来涵盖于 Double。 啊，还有一个，比如说我们之前几个比较大的一些项目合起来，然后做的第一届 topic 也很少啊，然后但是发展到现在这个规模也是非常有感慨啊。现在多说两句，那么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啊，其实是 Skywalking 下面一个比较小众的一个内容啊，就是我们的所谓的就是链项的数据库啊，这个来讲的话是为 Skywalking 专门去设计的这么一款。 非常独立的数据库，用以解决 Skywalking 长久以来面临的这个存储压力啊，我们的用户也好，还是我们自身使用也好啊，原来我们一直在用 Elasticsearch 啊，用的时间也比较久，维护也相当力，是有比较有大的经验啊。但是越用越觉得啊，我们应该是从底层啊来构建一个我们所使用的这样的一个存储系统啊。OK， 然后议题呢，我精简了一下啊，原来这个写的有点长了，后来忽然发现啊，只有半个小时啊，所以我就去掉了一些边缘的性的东西啊，讲一些精华性的东西。观测呢，我这边多说两句啊，可能这届大会呢，我没有很多的这种观测的一个场景啊，当然我刚才在 AI 那场听到了一个关于 AI 的观测啊，所以说观测领域是这样的，观测领域是紧贴时事的啊。 所以，如果大家对观测有一个基本的了解，就会看到这张图啊。这张图是干嘛用的呢？啊，我们不讲那些虚的啊，直接就说这张图是给 Wave 用的啊，就是对 Wave 的观测有哪些啊，就从这儿来啊。所以说，我们就是三大类啊。就为什么有 tracing 啊？其实最早的观测只有 matrix 和 logging 啊。那为什么有 tracing 啊 ？tracing 很明显就是给 Wave 用的。那现在这个 AI 场景来讲，大模型可能会也有一些。 啊，这样的一些调用链啊，包括一些反馈的怎么评估啊，所以 tracing 啊变得越来越重要啊。当然，数据特点上啊，从上到下 ，matrix 产生的数据会是最少的啊，是非常少的，这是指数据的少啊。然后渐渐的，然后到 logging 这一侧就非常的就是庞大啊。然后在 tracing 和 logging 和 matrix 之间会有相对的一个结合啊，也就是说，传统上我们有些采集呢，直接从端啊就将 matrix 采集过来啊，但是在 新的这种结构来讲的话，大部分的 metric 是由 tracing 和 logging 去生成的，啊，所以昨天我在我们的展位上，有同学找过来问我，啊，他们这个由于这个资源很有限呐，我这个 tracing 啊，这个采样率非常低，可能最低的时候只有 1%，那我就说，啊，你是可以这么做，但是呢，你相对的你的 matrix 就没有了，对不对？啊，我没有足够的数据，我就没有办法分析。 对吧？你有 1% 的调用，那你出来那个 macro 指标你不可能简单的再乘以放大，对吧？因为你数据基数很低的话，一些波动，对吧？一些这个分布啊，你就没办法产生。所以它一定是基于比较真实的数据规模才能产生出来有用的这么一些观测信息。这是三柱石这个地方啊。然后这是六柱石，六柱石大概在三四年前啊，由 Yager 的创始人 Uris 啊，我。 我当面也跟尤瑞斯交流过，啊，尤瑞斯写了一本书啊，就是这种观测，啊，尤瑞斯就表示呢，可能说是原来的三柱石不够用了啊，我们有新的一些啊柱石结构来支撑在微服务这个环境里面，那多出来的有哪些呢？其实，它是把 arrow 啊这种类型单独提取出来了，因为它很重要啊，所以在处理的时候，如果你但凡遇见 arrow， 即使你开了一些采样，那它也是建议我们要处理啊，而不是要把它。 啊，完全的放过去，跟普通的正常的数据混合在一起处理，啊，还有哪些呢？就是新的啊 ，profile 啊，如果大家听过我们今天这一场，然后上午2点啊，下午2点这一场啊，我们团队还有一位分享 eBPF 啊，它的 eBPF 就属于我们这 profile 啊 profiling 这个阶段啊，我们现在在做 profiling， 还有这种continuous profiling 就持续的这种 profiling 啊，都是在这个领域啊，这个领域的数据类型与之前其实是不太一样的。 这个我们不细究，另外还有 invoice 啊
我们基于一些事件，特别对于我们这场是原生专场嘛，跟 Kubernetes 有比较深入的继承化相关的一些这种事件，它会引带出很多的内容你有些异常你的有一些性能的波动呢，往往是由于事件导致的所以事件也被归入进来。那么我们认为呢，其实这两类数据呢这六种数据呢，大体可以由两种模型来做这种切割，一种就是那种无序的它的格式也不是特别确定的，我们是用 stream 类型来做切割，然后另一种呢是相对一些固定的，然后它的频率固定，它的有一些标注也是固定，这种我们是用采样就 measure 类型来区分。所以从数据来讲的话我们大概是分为这两种类型。时序可能我们就不太说了，大家这两天也听了因为这场大会有好几个时序数据库，然后就给大家去做科普做普及咱们就简单来说什么东西是时序来讲的话，就以时间为核心的时序一定是以时间为核心的以时间为核心的这么一种数据，为核心就是意义在于时间是必须的首先来讲时间就是要必须的。第二种就是时间呢是你数据组织的一种主要的模式这就是所谓的时序数据库那么对于观测性来讲我们刚才看到这张图典型的例子比如说你的一些工业的一些采集你的这种比如说这种天气信息这种采集这是原来工业性的。那么对于观测领域来讲呢，你的时序的结构怎么能匹配上你的观测场景呢？实际上我们那两大类场景呢就可以用这样一张图来表示第一种呢就是我们典型的一个 matrix 场景， matrix 场景呢除了时间还有一些它的 tag 以外然后最重要的呢实际上它有所谓的 field 字段里面来存你的 matrix 采集的值但同一行的数据呢你的 field 可能有多个，这是非常常用的因为除了单值以外大家也知道比如说是这种等高线然后还有这种一图多线比如说大家用 skywalking 可以看到有一张线图上可能有多条线这种的话都是有多个这种 field column 来组成的。那么除了这种呢，下面这种呢实际上来讲的话就典型存 log 和 tracing 的一个场景它除了一些标注以外它还有一个比较大的字段去单独存 log 和tracing 的这种场景它就没有说是像上面这个 field 这个列所以这是我们来讲的话像 BanyanDB 所要处理的主要的两种有模式模型这是两种不同的一种数据结构。 OK， 第二段呢我们就可以介绍一下 BanyanDB。 BanyanDB 是22年我们开始启动其实最早的一个契机可以给大家说一下，当年就是因为 Elasticsearch 要改 license就是我们用起来可能会在商业上会有一些风险，在结合上以前的一个主要的一个契机然后我们就逐步就推动这个数据库的产生整体上发展呢，其实来讲的话是经历了两个主要的部分最开始的时候我们的底层引擎是 KV 的如果大家用过比如本厂的有一些这种数据库大家会明白有一些数据库目前可能还会在用 KV 的这种结构，但是呢到现在这个阶段呢大家基本也都发展成列式了特别是以 Rust 的语言为主的这种类型呢大家也知道他们那个技术栈吧，底层是列式的中间是这个 up arrow， 然后上面的话是有一种就是整合性分析，这是一个比较常见的模式这种数据库类型呢起码有四五家国内就有四五家在做这个每家我都交流过都技术栈都是一模一样的然后我们呢是以 Go 为核心的这个主要是原因是我们做那个年代 Rust 的还是比较少然后也不是说特别成熟，而且我们的分析的流程呢其实并不在数据库数据库还是比较以数据管理为核心存储数据召回此类为核心，分析呢我们有独立的分析平台，那么 Rust 的技术栈呢比较强调于它的分析能力所以我们当时是用 Go 体系做一开始是比较像 InfluentDB 或者是Prometheus 根据他们的这些特点后期呢我们在今年然后已经也转到列式上列式上可能是有一些借鉴于 ClickHouse 的一些经验来把我们的整体的一个性能和效率的提升本场分享主要是介绍这个 0.6 版本来讲的话对于列式的一些增强然后我们的数据流组织模式呢是这样的，然后我们也是有 etcd 来存储一些主要的元数据，但元数据呢主要是存储一些有模式数据
就是包括我们刚才说到我们的 measure 啊、stream 啊，你的具体的每张表啊，它列是什么啊，主要存储这些 metadata 啊。但是我们的数据分散信息是不存储的，然后我们每一个 proxy 就是我们的连线节点呢，可以独立的计算出来完全一致的计算结果，然后我们写入的时候呢，数据进行一定的这种分散。那查询的时候呢，我们会同时啊去扫描所有的数据节点，然后同时将数据召回啊，在连线节点做数据的去重，然后合并啊等相关的操作。当然，数据节点本身可能先做一部分的预处理，因为我们的有些聚合可能会下推到底层节点，所以说它也是多层这种聚合啊。这样的结构呢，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好处，我们对于扩展性有一个比较容易的支持啊，就是我们扩展或缩放的时候呢，实际上不用做数据迁移啊。在 fail over 的一些阶段呢，我们比如说某些节点它挂掉了啊，数据的会自动的会写到另外一个节点，然后如果原来节点恢复回来了以后呢，就我们刚才那个转移的节点有数据，我们的老节点也有数据，那这两份数据呢可以自动的进行一个合并，而不用来回的去迁移数据来复制数据然后校准啊，这种没有这样的过程。所以但是一致性呢会有一定的影响啊，特别是在切换迁移的过程之中啊会有一定的影响，所以我们这个是面向于这种扩展性和稳定性而会牺牲一定的这种一致性的这种模式啊，所以从结构上呢也会相对的比较简单或清晰啊，所以对维护起来的话它的压力也会也要小一些啊，是整体的一个设计的一个模式。那么我们数据访问模式啊，这个图可能好多人都用过啊，但是这个图的精华还是需要跟大家主要去说一下的啊。我们数据访问的模式，我们的写入呢基本上都是写入在近期的一个时间段啊，随着这个时间的推移啊，数据的冷热就会下降，数据的冷热下降同时伴随着数据访问比率的下降，同时也代表着数据价值的下降啊。观测数据有个比较重要的一个特点啊，它的价值是随着时间而慢慢的推移的啊。冷数据以及历史数据的访问比率是异常的低啊，这个可能跟别的一种场景可能不是完全一样，所以大家重点的优化的方向观测类的数据啊，优化的重点的方向呢都是在于近期数据啊，这个是提高它近期的访问性能，而降低远期冷数据的储存管理成本啊，这是所有此类数据库的一个设计的一个模式。OK， 然后第三部分呢，我们就可以切换到了我们这个列式啊，这部分是我们整场的一个比较重点啊。然后我们这个来讲列式数据库的优势呢，然后大家也听了好多可能，然后我们这里来一给大家拆解一下说啊，第一个呢就是提高查询的性能。列式查询呢，其实大家脑子里第一个反应是不是我可以用向量的一个模式去访问 ？OK， 对吧？当然，我刚才提到了，对于 BanyanDB 来讲，它的主要的任务并不是在做聚合，对吧？那这个如何来提升我们的数据这个访问呢？它提升数据访问的优势在于，我的数据在列式的时候也是按照时间做排序的，我的大量的查询场景也同样是依据时间的。所以说我每打开一个数据的 block 一个块的时候呢，里面有相当大比率就是我需要的数据啊，这个就是一个比较有用的优势，来提升我的查询性能啊。它相较于行式来讲，行式还是需要有一定的扫描的位置，然后一条一条去抽，可能数据并不是如此的存储在一起。然后查询性能还有一个好处，就是我们的列式扫描，我每次去召回的时候往往不需要召回全部的列，甚至于我往往不需要召回80%以上的列啊，有的时候会这样啊，所以说这种情况呢，我们就可以来提升啊我们的这种查询的一个性能啊，不需要的文件我并不需要去访问啊。第二个呢是减少一些 IO 的这样的一个负担啊，就是我们刚才说了，我们的写入 IO 啊，然后可以来讲的话去因为我是成批量处理数据啊，之前我们都是包括协议来讲，我们都是以行式为主嘛。行式的话的调用频次是非常高的啊。然后虽然我们有个内部的 buffer 来控制啊，那 buffer 的整个的一个准确性呢，实际上不如批处理所带来这个收益大啊。所以在写入的时候，我们成批入
成批操作，从而减少包括我们的网络 I/O、磁盘 I/O 的整体的一个写入消耗。那么我们召回的时候呢，也是成批处理，同样的话也会对 I/O 有比较好的这样的一个效果啊。在我们的 benchmark 测试里面，其实能有指数级的相关提升，它对于磁盘的这个队列的一个大小啊，包括这种相关一些操作啊，都有比较大的一个帮助。第三呢，就是我们提升了一些相关的一些扩展性啊，在这个数据进行分散的时候啊，我们在以这个劣势啊为操作的维度的话，它整个数据的切割分散的一些处理的一些方式呢，会非常的简单啊，从而导致我们很容易的进行一些扩缩的这么一个操作。最后呢，就是基于以上几点呢，肯定会降低我们整体的一个维护的一个难度啊。那么在这个阶段呢，这个字就有点写小了啊。然后，我们采用了就是无这个 WAL 的设计啊，这个来讲的话，也是业界可能最近比较流行的啊。我不记得 Horror 他们用的是不是啊？但是这个最早提出来的就是 Victoria Matrix 啊，就是 VM 来讲的话是最早使用这种无 WAL 设计的啊，因为我们类监控性的数据呢的写入的数据格式本身就是 rich 啊，不管是 message 也好 log 也好啊，刷盘了以后呢，实际上跟 WAL 的结构是几乎完全一样的啊，所以说我们直接用数据文件来替代了 WAL 的文件啊，所以说我们没有像传统数据库上有一个 rich 文件啊帮助我们的 crash 然后做这个 replay 然后做回放，然后所以在启动速度这个方面，在磁盘消耗这个方面呢，确实会有一些天然的优势啊，这里面来讲会提到这点啊，所以说我们是无 WAL 的，最早的版本就是在劣势之前我们还是有 WAL 的，然后劣势之后呢，我们就把 WAL 整体从我们的里面就去掉。然后呢，我们接下来呢就是数据的一个就是切割的模式啊，我们首先上来 segment 的切割 ，segment 的切割呢，实际上呢是将数据进行按时间维度的切割啊，我们把不同的天的数据啊放在一起。这一点来讲的话是能够最重要的作用是为了 TTL 对吧如果你是比如说原来的比如说 LSM 类型的这种文件，你必须加墓碑的形式然后去删除数据，那么有这样的维度的切割呢，再配合你有效的 TTL 设置，我可以很快的去成批量的去删除数据另外一点呢，对于查询这个搜索空间也有比较大的一个优化我将数据分散在不同的时间段呢，我查询呢也几乎落在一个特定的时间段，那么整体的搜索的数据量也会相应的减少这是每个 segment 我们内部的一个组织形式我们有典型的采用了比如说一些像 ClickHouse 的一些概念，比如说 part 就 partition 我们将同一个你可以认为是同一张表拆解成了不同的一个分区每个分区代表着，比如小分区代表着一个批次数据的写入然后随着时间推移，我们内部会有策略将逐步的我们将小文件合并成大文件然后呢整个策略呢是采用着这种减少这个数据放大的这种策略来去实现的我们这边有一个 snapshot 就快照文件，快照文件记录着当前有效的 part 的这样的一个列表。为什么是当前有效呢？就是你的这个 part 文件，比如说你第一次刷盘你还没有完全写完的时候，你并不在这个 snapshot 里面，所以说你是不能被召回出来的一旦说你完成了写入校验的部分，你会将你自己注册在一个新的 snapshot 里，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去被召回。当然在并发查询的阶段不同的查询可能获得的是不同的一个 snapshot， 只有当比如说老的 snapshot 所有引用被释放干净的时候呢，它所不管理的一些 part 才会被释放掉这种是类似于 MVCC 多版本的这么一个控制的一个手段这个是我们整体的 part 设计的一个机制这个是有一个反向索引这个反向索引呢实际上就是我们所谓的元数据序列数据库嘛，最常见的就是我们把序列就会放在一个反向索引里面进行查询这种呢是它所用的一个第一个最重要的一个阶段。但对于我们刚才说 measure 这种类型的数据，特别对于 matrix 类型的数据呢，它的所有索引的力度呢，实际上我们评估后它都是序列级的，所以说它的所有的这个索引都会在这个反向索引里面
OK， 然后我们进入到每个 part 里面呢，这个是我们整个的文件一个设计的一个思路啊。首先来讲，就是有个 metadata 的元数据，记录了当前 part 来讲的话，啊，比如最大时间戳、最小时间戳，这个是为我们快速去跳过一个 part 来设计的，因为都是跟时间范围有关嘛，我们就可以快速判断啊，这个 part 需不需要扫描啊。另外的来讲的话，就是我们这些在当前 part 里的一个数据量啊，这是 metadata。 所要保证的，剩下来讲的话，最重要的是一个 meta 和一个 primary， 它们两个合起来啊，作为一个跳跃型的一个索引结构，来快速去扫描当前这个 part 里面你要去召回的这个序列啊，你会用序列 ID 在这两个层结构里去快速定位，定位成功之后呢，你就可以根据当前的查询啊去访问相应的列了。 就是说，比如你这次查询，一般 time step 来讲的话，每次都是必须的啊，所以它一般一定会被召回。然后，如果你这次查询不需要查 tag， 那些比如 tag family 呀，比如说这种 tag 文件就不会动了，你可能只会在 fields 文件里去检索。这里面画到的是 block 概念啊，正常来讲，对于行式数据库，每个 block 肯定是在文件中连续存储的这么一个区域，但是对列式数据库来讲的话，这种行式的概念就会被拆开。 就很显然，对吧？然后如果对于行式的数据库呢，列式的相关概念你会被拆开；对于列式数据库来讲，你原来行的概念就会被拆开，你一行的数据被拆开在多个文件的多个子的这种 block 里面。所以这个每个 block 来讲的话，可以理解为原来的一行，因为但是虽然里面是多行的啊，但是大家可以这么简单去理解，每个 block 代表的这是原来的一行的数据。 OK， 这个就是对于我们刚才这个文件的一个详细的一个字段啊类型的一个描述啊，可以看到啊，这里面其实需要给大家分享的其实是对于 tag family 的这么一个配置啊 ，tag family 为什么我们要拆解出来一个就是独立的 metadata 啊，其他类型的文件的主的 metadata 呢，实际都是在 primary 里面的啊，包括它的一些偏移量啊，它的 size 啊。 等等这些，包括类型信息啊，几乎都是在主的这个里面。然后把这个 tag family 拆出来。哦，我还没有介绍 tag family 的概念啊，因为这个可能深一点。tag family 呢，大家如果用过，比如说原来老的 HBase， 大家应该知道啊，就是类似于这 column family 啊，就是列簇啊。我们当然来讲的话，拆成不同 tag family 呢，就是将不同的列啊归结到一个文件之中啊，主要是方便于管理。 那么我们把 tag 一个 tag family 的元数据单独提取出来呢，目标呢实际上是为了进一步降低 primary bin 的整个文件的大小，因为在我们的正常时间来讲，我说过，特别对于 measure 类型的数据啊，我们几乎是不查 tag 的，啊，因为我们的你可以看到页面上的各种图表，它实际上就是序列本身。那序列的信息我们刚才知道是在那个反向索引里面啊，它的相关信息。那么它的数据呢，实际上大部分都是在这个 fields 里面。 所以说我们正常扫描的时候，主要的场景几乎不会查 tag 但是这部分数据呢，也还是要在，毕竟是有些必要的一个存储啊，在某些不太常用的一些场景之中，还是会需要它们啊，所以会把它们的数据结合到元数据，就通通先提取出来啊，形成两个独立的文件来处理啊。曾经有人还问过我们啊，为什么？ 像有一些，比如说列式数据库，它也是如此组织数据，但是它会把不同类型的这种列呢，就是放在同一个文件，所以它的文件数量很少，对吧？然后这样进行一些处理。那么我们实际上呢，拆成不同的列，是为了以后像比如像 S3 对象数据库啊，此种类型的平台去转移所提前规划的这么一种结构。因为对于此种平台来讲的话， 如果你把所有的数据完全就加载在一个 bucket 里面的话，你需要把整个数据块召回，然后你才能启动你的索引，对吧？但是如果使用我们的结构呢，你可以先召回一个元数据，然后在别的文件再召回，然后再进行扫描，你可以很好的控制你的本地存储啊、内存的一些管理手段啊，所以这个是为了以后我们完全转向这个云原生啊所提前规划的一个结构特点。 OK，然后几点了？然后最后就是一个小的一个性能对比吧。这个性能来讲的话，也没有测特别全。在0.66的时候，我们测了一个 trace 场景，trace 场景是我们就比较不占优的这么一个场景啊。
然后来讲的话，我们在CPU 和内存啊来讲的话，跟目前的E-Lite 是主要是在内存的这边啊，相对于原来E-Lite 是有比较大的一个节省啊，因为E-Lite 是来讲的话会加载大量的数据进内存啊，所以这个点还是会有比较大的一个这个优化啊。那我们来讲的话，对于查询，因为我们查的都是近期数据嘛，所以我们的文件刷盘了以后，它有 OS 的 Page Cache。啊，帮我们去支撑一部分这样的一个查询性能，所以在整个召回来讲的话，速度并不比E-Lite 要慢多少，啊，然后但是在于这个磁盘的这个写入的这 I/O 上啊会降低比较少，但是对于空间释放啊，确实啊在 Tetrate 场景下目前还不是特别理想，啊，目前来讲的话，我们现在挂着一个 issue， 在会在 0.7 的时候会实现调写索引。调节索引可能大家也知道，这种来讲的话就是无反向索引这么一种模式，来进一步释放索引的空间。我们现在这部分反向索引占的空间呢，是数据的就比数据略微少一点啊，所以有很大的这个索引这个释放的这种潜力在啊。如果我们结合到跳跃索引的模式上啊，会对这个索引有比较大的一个磁盘上的一个改观啊，这个是目前这个 0.6 的一个状态。然后这个是目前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然后这个是我联系方式，如果大家对 BanyanDB 啊有兴趣啊，我的 WeChat 和我电话都是这个号啊，大家可以去联系我，发邮件也可以啊。好，那。